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慧的厨房。今天我们做灌汤包。制作好的灌汤包要提起来像灯笼，放下像菊花。薄薄的外皮里面灌满了浓郁的汤汁，外皮劲道，内馅鲜美。我们开始吧。提前一天我们要做皮冻。皮冻常温固体，便于包裹馅料，遇热融化，提供汤汁。这是灌汤包成功的第一步。猪肉皮130克是这个汤的胶质担当，在汤放凉后凝结成冻。鸡骨架1个是这个汤的鲜味担当，使汤汁的味道更加馥郁。最后放入2个剪过指甲的鸡脚，它也是这个汤的胶质助力。大火烧开，我们先将它们汆水，水开后撇去表面浮沫。一口炖锅，重新注入水，加热。将汆水后的鸡骨架和鸡脚转移过来，放入1段大葱、3片姜去腥，尽量让水位高过食材。倒入2汤匙料酒去腥，盖上盖子，中小火加热。我们开始煲汤。猪肉皮需要多煮5分钟，将肉皮煮软，然后捞出，转移到温水里降温。这里啰嗦一句，不要使用冷水哦。关于猪肉皮制作皮冻，我有专门的视频，感兴趣的朋友可以去看一下。这里快速概括：汆水后的猪皮要去掉皮下脂肪，然后切丝，将猪皮丝用温水清洗1次，转移到煲汤的锅里，熬煮汤汁的同时，将猪皮里的胶质煮出来。中小火熬煮2个小时，随时关注锅里的水量。2个小时后，用漏勺捞出所有食材，取出一部分汤，便于检查锅里的食材是否被全部捞出。将猪皮和鸡肉挑拣出来，重新放回锅中，取出的汤也重新倒回锅中。用手持搅拌器将食材搅碎，这是因为我只用了130克的猪皮。搅碎猪皮可以快速高效地提取猪皮中的胶质。如果你使用的猪皮量比较大，可以略过搅碎猪皮这一步。重新加热汤汁，撇去表面浮沫，使用大火加热。这一步是蒸发水分，浓缩汤汁，使制作出来的肉皮冻质地更加紧实。使用这种方法，100克猪皮，锅内水量剩余到400毫升，关火。用你喜欢的方式将汤汁过滤。看着浓郁的汤汁，冷却后就会凝结成肉冻啦。第2天，我们先来和面，使用中筋面粉500克，放入2克盐，包子皮不容易破。使用70摄氏度的水和面，没有温度计怎样判断？我使用了一个可以测温的电水壶。当你看到锅底出现这样大量气泡的时候，就关火。如果气泡开始浮向水面，水温就高于70摄氏度了。你可以关火后静置2分钟，待水温降下来。制作灌汤包，有人使用冷水和面。冷水和面，包子皮韧性比较好，不容易破皮，但是包子皮会比较硬。使用烫面，包子皮会柔软，但是韧性就差了一些。这一点你可以自己都尝试一次，找到自己喜欢的口味。我使用了300毫升水，也就是这个面团的含水量是60%。将面团揉均匀，盖上盖子，醒面20分钟。20分钟后揉面5分钟，像洗衣服一样，将面团搓成这样的长条，再整理成圆形。重复这样的操作2-3次就可以了。通过这样的方法，制作成的包子皮表面会非常光滑，有韧性。盖上盖子，醒面1个小时以上。我们现在准备肉馅部分。我使用的是1块五花肉和1块通脊，切一切，然后将它们剁成肉馅。嫌麻烦的朋友可以直接购买肉碎，
肥瘦的比例是3:7。我准备了一些剥皮的虾仁，进一步为灌汤包增加鲜味。虾肉用刀背拍一下，比较容易入味儿。切成大块，不需要切得很碎。30克大葱切碎，加入15克姜泥，我们开始调味儿。加入6克盐，1/4茶匙白胡椒粉，1/4茶匙花椒粉，3汤匙生抽，1汤匙香油，3克糖提鲜。将所有食材搅拌均匀，加入1个鸡蛋，继续搅拌。馅料已经非常粘稠了，但是它还缺少水分。我们分次加入100毫升水，每次加入20毫升左右，搅拌均匀后再次加入。加鸡汤也是可以的。最后的馅料很好的混合在一起，又是富含水分的。肉冻已经凝固，取出，切成丁。然后将它们与肉馅混合均匀，放入冰箱，以免室温过高，肉冻融化。我们包包子的时候再拿出来。面团醒面后不需要揉面，中间戳一个洞，拉伸成圆环，断开，搓成长条，分割成大约18克每个的小面团。新手制作建议面团不要太小，搓圆，按扁，用容器将面团盖起来，以免风干。将小面团从边缘向中心擀开，中心稍厚，擀成这样大而薄的面皮，直径在11至12厘米。将馅料放在面皮中央，按扁。拇指在内，食指在外，捏褶子。捏褶子的拇指不要移动，而是另一只手的拇指将折叠好的褶子送过去，食指张开，将它们捏在一起就可以了。褶子折叠的尽可能均匀。到最后收口的时候，再继续向前捏几个褶子，这样一个鱼嘴形状的包子就包好了。这个口你可以封上，也可以这样敞开。建议新手将这个口封上，包子在加热膨胀的过程中，汤汁容易从这个口溢出来。捏褶子的时候，将面皮稍稍向上提，这样会给后面的收口留出更多空间。我这个包子的总重量在56克左右，也就是面皮与馅料重量比差不多是1:2。放入蒸笼，水开后大火蒸10分钟。我们做一个蘸料：1茶匙香油，1茶匙生抽，1汤匙醋，1茶匙自制辣椒油。10分钟后，热气腾腾的包子新鲜出炉，面皮很柔软，韧性也不错。打开一个看一下，汤汁丰盈而清澈，喝上一口，味道鲜美。搭配你喜欢的蘸料，怎一个鲜美了得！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如果你喜欢这支视频，请你支持我，订阅我的频道，并给我点个赞，谢谢您的观看。